那么论里面讲的这个境界很高啊，他讲写这个西方世界一真庄严啊，种种佛寺，这种种佛寺都是讲一真庄严的。我们知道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是以六尘做佛寺，圆满到极处啊！也就是说，你睁开眼睛，你见一切色会开悟，啊，耳朵听一切声音也会开悟，鼻嗅香也会开悟，啊，舌尝味也会开悟，六根接触外面六尘境界，通通都帮助你破迷开悟啊！你说这多殊胜？这六尘做佛事啊，不像我们这个世间啊，我们这个世间这个能够帮助我们觉悟眼见耳听，其他的根都很钝了 啊六根里面呢，特别是耳根最利啊，你看在眼睛上观世啊，这个是文殊菩萨了，为我们选择根性啊，他老人家说得好啊，此方真教体清净在英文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知道这个世界众生耳根最利啊，所以口说啊，没有文字，几乎同一个时代啊，这是世尊呢，比孔子大概早个四五十年。那么孔老夫子教学呢，也没有文字，也是口说啊，确确实实如文殊菩萨所说啊，我们这个地方众生耳根最利。啊，看不清楚，他听容易觉悟，容易明了，所以总是比不上西方极乐世界殊胜。